目前印度的情况非常的危急，所以他们希望把大部分的疫苗留在他们的印度来施打，所以就有可能影响到 COVAX 把这一些疫苗分配到其他国家的一个情况。那现在来讲的话，我们可能只能期待，再来就是美国他们释出来的所谓将近有8000万支，我们已经在趋近于可能医疗快接近崩溃的边缘的情况之下，疫苗的有或无当然是一个决定性的关键。结果昨天还被这个美国的丽英姐踹一脚，说暗示我们不在她的优先顺序里面，这才是悲哀的。虽然是这样讲，但是还是一种外交的一个辞令啦。很明显的，我们下个礼拜就会看到莫德纳就是美国的，就会运到台湾。莫德纳是美国的，但过来就没有了，200万剂不够啊。也许他认为说讲话是有所保留的，跟全世界各国有所交代，但实际上是整个一飞机一飞机的疫苗送到台湾，那我相信国人会觉得安心嘛。只要一车一车一个飞机一个飞机来，真的真的，我们希望它是真的。我们也希望在这里也强调了，防疫啊是这个头脑一命的，不要分党派，不要分颜色。那代理商基本上只是中间的一道关卡而已，他只是把药品引过来而已，大部分他不太能够去背负相关的责任，那可能就要代理商要备好原厂所提供相关的技术文件，我们国内的中央主管核定机关才能够去核定这样子的一个药品认证。中国政府对台湾是释出善意的，其实当初不要去反对就好了，现在还是在纠结说为什么一定要跟谁买不跟谁买。我现在反而会认为说，哪怕你是上海复星真的要卖给台湾也 OK， 你只要申请，那经过我的检验，我发给你药证，你就可以直接卖给我了。 BNT 那德国做的，只是大中华区的总代理在上海，你主动派人就去谈呢、啊，我们的海基会干什么的？你要叫人家主动送来，人家怎么知道？第一个，人家怎么知道你要多少？我们现在很急要开口了，不是等人家说来来来，我就给你了。那更何况陈时中一路骂中国大陆，我们当然希望中国大陆说到做到了。双北地区应该已经都到非常紧绷的情况。我们用重症的比例来看，有可能有5%的人需要转到重症，有14%到15%的人可能会需要住院或者是氧气治疗。那这样等于是意思就是有将近20%的人可能会是需要比较高度的一个医疗资源的使用。一下子给你2300万剂，你一个月你也打不完啊。像美国那些国家，他现在施打率了50%、60%，打了一年了、哦，未必施打率未必是100%啦。你买到合格的、有效的疫苗我们都欢迎，到现在为止就是因为买不到疫苗啊，大家总共施打率9%，比非洲的国家还差，被人家笑半天。